奇迹绿道，旷野花香，晴空乐园，在这里一村一品，处处是景。来了你就知道，我们宝藏乡镇马甲其实很多变。跨越山野之间，自由没有边界，这里是国家级生态乡镇马甲。山水一色，万物生长，古堡星语星苑带着2000多只珍稀动物在这里安家，它们也成为泉州人的假日团宠。此刻卸下奋力奔跑、可爱加倍的马甲，马甲也终于露出它温柔如水的面容。波光粼粼的养恩湖到底消融了多少乡愁？侨乡马甲在外侨亲达到50000多人，全国第一所具有颁发国家本科学历证书和授予学士学位资格的民办高校养恩大学，在我们马甲归国华侨回馈家乡，至今则批1000桑梓。无论走得多远，初心不敢忘。养恩湖水揉碎的白云洒在仙山之上，一代又一代的马甲人把信仰记在云端，却一步一个脚印，将打拼的路坚坚实实地踩在脚下。诸事想不通，双计问仙公。仙公山是泉州市18景之一，这里儒释道融合，继承泉州宗教文化兼容并蓄、多元融合的传统血脉，在全国名山古刹之中独具一格。无论是守在家乡的人，还是外出归来的马甲人，都喜欢来这里走走，既是惦念故乡，也是期盼未来。当然，这里也让人一道清新。几时归来到仙境，一盏清茶，一盏云。马甲人从这里出发，走出去的每一步是靠闯、靠拼赢得的人生。不忘来时路，还乡起大错，只不过是马甲人的基本操作。还有很多人铺路、盖楼、建学校，在这里几乎每一所学校、每一个村落，总有一个地方铭刻着马甲人的名字。躬耕于网络时代的马甲人，打开乡村振兴新世界。越来越多的年轻人回乡创业，为青山绿水描摹出更浓烈的绽放色彩。仙山梦马，绿水为甲，欢迎大家来到仙山福地，一定会让你大爱马甲。